带着家去旅行，一直在路上，而且无论到哪都有一个完全属于自己的空间。这样的生活我太喜欢了。这是我在房车里度过的第一个冬季。现在外面很冷，车里开着暖气，也只有15度而已。外面狂风夹杂着雨水。今天晚上哪也不去了，就躲在我的小窝里看个电影好了。这是我的小卧室，床尾还挂了件洗好的衣服，已经用暖气烘干了。没事就在车里打扫下地毯。一个人蜗居在10多平米的家中，吃着零食，看着电影，累了还可以站起来活动活动，任凭外面狂风还是暴雨。这样的旅行生活你喜欢吗？外面风雨交加，好在我的小窝里很温暖，还是去洗漱一下，钻回窝窝吧。这就是我的卫生间，虽然空间不大，但是洗手池、淋浴、马桶一应俱全，可以满足我正常的洗漱需求。因为经常熬夜，所以有眼袋了，趁着洗完脸给自己贴一个眼膜。我去，我这个车有4吨半重，但是刚刚的这阵风还是把这个车给吹得晃动起来了。看来房车的驻车支腿还是很有用的。找个时间呢，我也准备给我的这个房车装上个支腿。大家这样看着可能感觉晃动的不明显了，再看一下这个位置，房车看不明显，但是看这个位置就很明显了，车在晃。这是我在梦想家里度过的第一个冬季，虽然空间不大，但却很温馨。